这是吴克的联系方式，是他主动给我的。他等我第二次约他出来。吴克扔在桌子上的公文包，你怎么不翻翻？说不定里面有很重要的线索。我为什么要翻？我受到的教育是一个淑女的基本素养。 你笑什么？本来还以为是你有点天赋，识破了姓吴的陷阱，所以才没有去动那个包。结果，你根本没往那儿想。看来脑子简单也是有好处的嘛。我给你的花瓶呢？为什么不带着？我不小心摔碎了。没有花瓶，你怎么和他打的闪？ 我知道他喜欢古董，我在咖啡厅找到一本青花瓷封面的杂志，没想到他看到以后反而更警惕了，我就再也没提了。哦，还有，我忘记带钱包了，所以想了一个办法，让他给我付的咖啡钱，所以搭上的话。 我是让你去执行任务的，不是让你去喝咖啡的。你知不知道你一个人的行动可以关系到整个计划的成败？这是你写给我的请战书，上面一共写了23条你可以成为优秀特工的理由。你执行任务的时候散漫大意。 你有什么资格说你可以成为优秀的特工？可是，他第二次约我出去了呀，这证明我已经成功了。这么说，我应该庆幸。你不是一无是处，是不是？从现在开始，你的任务只有一个，就是和吴克交往，弄清楚他每天干什么，弄清楚他的行踪。可是为什么？你给我一个理由。还有。 花瓶的事，你怎么看？应该是特别调查所提醒过吴克，李涵之今天要是不把花瓶摔碎了，他可能就回不来了。歪打正着，全靠运气。他是外行，当然靠运气。但我们不是，所以我们更要总结一下我们行动中的情报为什么如此不到位。 杂志的事情看得出来，吕涵之这个人头脑还是非常灵活的，可能之前对他的结论下的有点为之过早了。组长，你明明就很欣赏他，刚才为什么不当面说？他历练太少，光听好话会冲昏了头脑，这点挫折的受不了，在高晨身边坐卧底只有死路一条。衣服还给你。 花瓶的钱我会赔的，花瓶是仿品，不用赔。还有其他事情吗？我觉得我不适合你们的工作，我不干。这个我拿走了，我会约他继续出来喝咖啡的，不过不是为了你们。 真生气了，随他去。你就不怕他不回来了？他要是真的这么脆弱，及早放弃弃用他，未尝是件坏事。凭什么这么对我？我是因为喜欢你，所以才听你的话，去跟那个臭男人喝咖啡。哼。
怎么能这样对我？你让我打听的光明商贸公司有消息了。公司的骨干都是军统的人。公司经理叫韩寿民，他的真实身份是军统上海站一个行动组的组长。哦，是他呀。你认识他？我订婚当天，吕汉之要逃婚，他想去南京要找的那个人，就是这个韩寿民。想不到还有这层关系。嗯，既然韩寿民是军统，他们又在一起做事，那吕汉之会不会已经加入了军统？不可能，吕汉之他从来没接触过有关于情报的那些人。军统雇佣他很有可能看在他年轻漂亮，而且急需要用钱，我相信吕汉之一无所知，所以他才会拿着那个花瓶去交给吴科，甚至于其中有监听器他都不晓得。高晨，我必须要提醒你，在外人看来你就是一个汉奸，不管吕汉之现在是什么立场，你都不能轻易暴露自己的身份。放心，我会严守纪律，不过从我个人而言，我也希望他知道的越少越好。身无分文，约会还顺利吗？嗯，顺利，顺利的不能再顺利了。免费的咖啡特别的好喝。这工作不适合你，我希望你能够好好考虑一下，有什么需要随时都能来找我。我唯一的需要就是请你以后不要再来烦我。今天什么事儿这么高兴？上海的女人果然是名不虚传啊！连我这种一向呆板的人都跟着变风趣了。哎呀，可惜我们没这个眼福，晚来了一步。也不知道是哪位女士这么有魅力。是一位叫金堂的小姐。金堂？对，金堂。人如其名，这个金小姐就好像海棠一般，嫣然一笑，竹里间，桃李满山，总出所，就是不知道有没有机会再相见呢。那容易啊，只要你想见，我保证我们行动队的人肯定帮您把人找出来。王科长，我倒是觉得啊，对女人啊，还是若即若离为好，以退为进。哦，高科长对女人很有研究吗？不敢不敢不敢，只是我觉得这种手法吧太过直接，不够浪漫。哎呀，高科长，嗯，这个我以前可没发现，您还是一个浪漫的人呢。不过话说回来，上海这么大，你要想再偶遇这位金小姐，那可不是一件容易的事儿。我给她留了联络方式。吴先生，这金堂小姐是不是也给你留了联络方式了？这个金小姐什么都没给我留，但是高科长，就按你说的吧。如果这个金小姐有意义，她自然会主动联系我。哎，那我就不多事儿，再去查这位金堂小姐了。吴长官，这个是我跟高科长的一点心意，还望您笑纳。小杨呢？